我们已经知道了，已经到了。请问主办单位现在还有几分钟？超过了。为什么？他们还没有来告诉我，还是我看不见他们？继续唱。等一下，不要这样，乖一点。哎，主办单位在哪里啊？他们想讲我不想唱，我嘛想唱。还有几分钟好吗？可以告诉我吗？20分。好，谢谢。哪有可能？20吗？确定？真的吗？20分钟几点？还有20分钟，差一点点。还有20啊。那个核废料厂确实是18亿年的地质。真的吗？我没弄错。18亿年还是18亿万年？1万跟亿好像一样的。我的意思是18亿个万还是18亿个？18亿万个，所以我讲的是对的嘛？18亿年一样的意思啊。我们没有被教到那么多的数字。我平常用不到那么多数字啊，纯粹就4个角。你突然讲到18这个，我们刚才在讲几分钟，你怎么突然跳来？已经剩下18分钟了。你今天想唱什么呢？快点唱哦！不要啊！不要！哇！好，哎，闭嘴，好，闭嘴。要醉，就爱情不累，一时请来想袂开。你明明知影，阮袂当无你，也是要用做你。热恋的时等个你，失恋的时无讲你，叫我要安怎才会离？哦，缘去啊缘去，惨酒甲啉落去，希望最后将你放落去。来宾请掌声鼓励。要醉，就爱情不如意，一时请来想袂开。你明明知影，阮袂当无你。要用做你去，热恋的时甜言蜜语，失恋的时无讲你，叫我要安怎才会离？缘去，惨酒甲啉落去，希望最后将你放袂记。前天是国际人权日，当然，台湾的，所谓的转型正义已经开始启动了，原住民族群的，还有台湾的土地环境的转型正义，才会当个但是嘞。啊，都想到都肮脏啊！才刚唱完杯嘴，然后讲的很慢，这就你接不上啊，很硬哎。对啊，就是自己选择嘛。面对这么
不公不义，你怎么去是妥协呢？悲追呢？还是从悲追里面？那也不是，就是看你怎么去面对，自己做选择。因为在学校的教育里面没有给我们太多这样子的学习，以至于我们常常纵容了这些政客，以至于我们纵容了国家这个机器，摆布了我们的命运。那是怎么样？真的是这个样子。那如果有更多的年轻人愿意去尝试，去实践不一样的生命，还有环境的体验，我相信应该会更多元，应该会更有机，更有生命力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唱最后一首歌，也许有一天。